哎，你好，这是我帮你做好的那个音效的模组。那这一颗是 IC，那因为就是我不知道你 IC 要怎么装在你的东西上面，所以我就是把 IC 裸露在外面。可是我又怕线被你扯断，所以说我这个线上面都有加一些热熔胶，让你线比较不容易断掉。这喇叭也是，喇叭就是接这个喇叭，如果你自己有自己要用的喇叭，你就把线剪掉换成你的就可以了。可是要8欧姆0.5瓦的喇叭才可以。那这是电池盒，电池盒你接上电池之后，这个要切到 on。好，那这边有3个按键，红色的这个按键就是你说的，就是按下去一种声音，放开又有另外一种声音，就2个红色的。然后就是白色的这个就是你的第3个声音。好，那这个你如果放这个方向的话，最右边的这个按键，这个按键。好，这个按键就是1、2的声音，按下去是1，你看，好，放开，好，那白色这个就第3个声音，然后另外最左边这个红色这个就是4、5的声音，第4跟第5。那大概就这样子。那这个今天礼拜6我就会寄出去。那有什么问题再跟我说。好，谢谢。